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肖战谍战剧拍摄幕后曝光，遭大风失态仍坚持拍戏，无偶像包袱。近日，网上不少媒体公开了肖战谍战剧谍报上部封顶的部分拍摄花絮以及路透，还曝光了肖战拍摄幕后，透露肖战曾在拍戏过程中遭遇大风而导致自己失态。在这种情况下，肖战仍然坚持拍戏，认真对待，内心实在是强大。其实这本身就是肖战对待工作的态度，没有偶像包袱和架子，就是专注于拍戏的演员，让人热泪盈眶。据悉，网上有媒体曝光了肖战谍战剧谍报上部封顶的拍摄幕后，肖战遭遇大风的情况下仍然坚持拍戏。要知道，遭遇大风的时候，自己很容易就失态了，衣着、发型、面部表情等都会受到影响。然而在肖战看来，这完全不重要，只看是否符合剧情设定和角色需要。其实这样的肖战大家非常熟悉了，没有偶像包袱，也能够应对各种突发情况，值得点赞。肖战将门毒后被截胡，华人文化总裁探班剧组，肖战有排面。近日，网上不少媒体都在透露肖战将门毒后被截胡了，演员阵容不是肖战和杨紫，而是吴磊和迪丽热巴。其实这本身都没有官宣，肖战也从来都没有说要主演将门毒后，只能算是澄清了谣言。另一方面，肖战一直都在专注于谍报的拍摄工作，华人文化总裁也来探班了剧组，请剧组工作人员喝奶茶吃西瓜，太有排面了，不愧是大剧组。据悉，网上有媒体爆料肖战将门毒后被截胡了。此前有一段时间，肖战和将门毒后的相关话题一直都在热搜榜上，认为肖战要和杨紫二搭主演将门毒后。如今媒体透露换成了吴磊和迪丽热巴，其实大可不必，无论是肖战还是吴磊、迪丽热巴都没有官宣。另一方面，华人文化总裁也来探班了肖战谍报上部封顶剧组，请大家喝奶茶吃西瓜。肖战排面大，真不愧是有影响力的好演员。从粉丝们的反响来看，大家看到肖战和将门毒后的捆绑话题后，纷纷表示要理性吃瓜，一切都要以官方发布为准。至于肖战谍报上部封顶剧组，这是官宣的事情。肖战也在剧组拍戏，祝福肖战一切顺利。总之，祝福肖战，作为娱乐圈里有口皆碑的好演员和正能量偶像，肖战的影视剧作品确实值得信赖。这么多年过去了，从来都没有让观众们失望。希望肖战再接再厉，未来的演艺道路很长，期待更多的精彩表现。